500多一个月。五百多少？500。表演一下。500啊。你确定吗？确定，好像是500多。你确定吗？有人算过吗？有人算过吗？力宏算过吗？728。我听说是502、啊、你听到这里用户帮我们算了是吧？我还没来得及算啊。行，502相当于502，车价立减7万，每个月其实差不多真实成本就是502。在5月31号之前买蔚来啊，这算直播带货了啊，这个算直播带货，欢迎大家去蔚来的全国的500个展厅和蔚来空间、蔚来中心去试驾蔚来。其实这个还可以吧，这可以可以，说的非常好，非常好，还比较溜。我觉得现在大家就可以下载蔚来 APP。好，现在下载蔚来 APP， 沈飞会给大家发红包，这没有，不存在。那欢迎大家现在就下载蔚来 APP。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如果你要买你如果想买30-40万的车，我建议大家呢找时间去试驾一下蔚来啊，就去了解一下，试驾一下。但最终你是愿意买什么品牌，我想用户是最终决策的，但是试驾一下没问题的。对，试驾一下，然后去看一下，试驾一下，体验一下。是的是的。哎，可以上链接吗？不能上链接是吗？暂时不能上啊，暂时不能上，暂时不能上。斌哥，你因为临时播的那可能都没设置那些链接。啊、哦、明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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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咱们今天就主打一个交流，今天主打交流。行，那个蔚来去我们公司搞过活动，是的。如果你们公司有几个朋友一起想了解蔚来，欢迎在 APP 上跟我们的同事直接说啊，我们一定上门做好介绍。啊，不能说那三个字。应用软件啊，应用软件，应用软件，这真的不懂，这黑话的感觉。那个什么时候出 MPV？ 我们呢肯定在规划 MPV， 但是 MPV 大家也知道，这个我们呢还需要一些时间，我们要基于我们第三代平台去打造。但是请大家关注啊，还要问我乌克兰局势，我哪这真的不知道。咱们哎，方茂山，方茂山，梅森方茂山。那个同志们，方茂山我比你们都着急。嗯，我每次回家就路过方茂山，嗯，所以肯定是在很努力的搞。嗯嗯嗯。那个我们跟沈飞讲的是梅村、方茂山、阳澄湖。啊，力宏过来了，力宏过来了。今天是这样，今天我们本来是开复盘会，就是今天的，我们因为我每次我们公司活动搞完了，都应该活动都要开个复盘会。这复盘会大家都在等着，结果成了搞直播了。云茂哥，这都怪你。这个我觉得特别好。你看，平时坐在家，这也算直播吧？自己在家复盘有啥意思呀？这么多几万。好，要不公开复盘吧？公开复盘。打乱了我们工作。公开复盘，力宏有什么可复盘的？力宏来了，你坐这儿。力宏有什么可复盘？你这突然一问，你考沈飞的都是很填空题，考我都是大答题。那谁让你比他级别高呢？那个，今天下午我们搞了一个沟通会哈。啊。很多朋友来参加，讲了长寿命电池包，讲了蔚来的电池租用服务，和朋友们进行了亲切友好的交流，大家气氛很融洽。气氛融洽，你这没像复盘的样子啊，有什么做的不对的？为什么蔚来的销量就一直不能突破2万辆，只突破了一个月？能不能跟大家说一说？说的很对啊，那个为什么？这就尴尬了。这个是这样，蔚来的车。是这样啊，我觉得咱们是这样，咱们有则改之，无则加勉，既不自欺欺人，也不妄自菲薄，就我一直说的，是的，我们应该这么讲啊。替力宏解一下套啊，这个公司呢，蔚来的车呢，如果有改进的地方，都是我的责任；销量呢，如果要没有达到大家预期，都是力宏的责任。我们俩一人承担一半，主要还是产品的问题，是吧？不能怪到别人身上。不，我们产品其实是非常好，但是呢，电车去年整个的纯电的车去年的增长就是低一点，24.7%。是，我们去年的增长是30%，总的来说还是比大盘好一点。去年确实这个可油可电的车呢，确实要高一些，80几。我们在这个30万以上的高端纯电里面份额还是非常稳定的，超过40%。对，超过40%。我们在长三角，比如说在上海啊，在温州啊、苏州啊、宁波啊、杭州很多地方，其实已经比同样价位的油车卖得多了。是的，是的。这个但是总的来说，我们还很多用户还是不了解，我们还需要一个过程，我们还是自己做的不太够嘛。这是为什么今天我要来直播一下。就是很多人还不太了解我们。就是那个今天李斌来直播，我们这个销量过2万就指日可待。啊不，你这拍马屁都不可能。就主要靠一线兄弟们，靠一线兄弟们下任务，下任务。下任务，哎呀，看，那个干翻别的公司，这个咱们，哎，这个做不到啊。这个干翻，这个也不是这么一个战斗的逻辑。买我们车的用户，我们当然感谢；买别的车的用户，肯定也有他的理由啊。你看我的汽油味的梗老就过不去，
能不能啊？不能道歉，不能道歉，道歉道歉啊！以前哎，以前说过汽油车的事情，但我这个确实是应该考虑的更周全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表示这个等一下哎，赵敏，啊对，这个赵敏，但是他的大背，赵敏刚才又不上来了，赵敏，对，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，哎、啊，赵敏，我接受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现在是各地的。我们现在是不是很多区总都在直播了？是的，是的。你们在。所以想跟你们连个线。卖出去了吗？在谈啊，卖了，正在谈。我们这儿还有一组。是的。这有什么灵魂拷问啊？今天吗？今天还是卖了好多嘞。是的，今天卖了好多，那每天都必须卖很多呀。那至少三位数以上，那必须的，每天都是算好数的。成都的公司的负责人，哎，非常开心能够连到兵哥啊，非常激动，对，非常激动。大敏，哎，能听见，哎，能听见，兵哥啊，需要怎么打call？有点尬，对，我们最主要就是想跟我们兵哥直播间的朋友们讲，买车的话可以直接跟我们联系，然后我们可以招聘很多志同道合的小伙伴，欢迎大家加入成都公司。是的。成都公司，我要说一下啊，成都公司，其实成都我们的用户非常多，这个成都应该在我们全国排一直都是稳在前五，成都的用户真的是特别给力，而且我们在成都呢。这个我们比如说川藏线啊，就整个成都的四川店的布局也非常好。我希望啊，我们四川的车友、西藏的车友都能够跟我们当地的这个用户联系啊，等我们现在带着人去啊，去试驾蔚来。那个我们一定把整个四川区域、西藏的车友、外面车友。